我们能跑、能跳、能思考，都需要能量的支持，而能够把食物中的碳水化合物以及脂肪转化为能量，这都多亏了我们细胞中的线粒体。然而，我们的线粒体其实来自于一种古代细菌，是外来生物寄生的结果，这可能就超出了很多人的认知。早在1890年，德国病理学家理查德·奥特曼在使用一种新型组织染色剂对细胞染色进行显微观察时，就首次发现了这些细胞质中的颗粒。仅仅靠着显微观察，他就推测到这种结构具有代谢、生长、分裂的能力，对生命活动异常重要，并且是一种与细胞共生的细菌。最后一个结论实在是过于超前和大胆，在当时更是缺乏实验验证手段，理所当然地受到了人们的批评和嘲笑。一直到1967年，林·马古利斯发表了一篇极为重要的论文《论有丝分裂的起源》，非常系统地提出，现存真核生物细胞内的线粒体、叶绿体、鞭毛的基体，都曾是各自独立的原核生物。最迟12亿年前，因为大气中氧气的含量大幅提升，迫使一部分厌氧生物必须与其他更能适应氧气的生物合作，并共生进化出真核生物。这也就是著名的内共生假说。比奥特曼幸运的是，他的假设在当时已经具备了验证条件。比如60年代 DNA 的发现就是一个关键点。很快人们就发现，线粒体内就有着自己独立的遗传物质线粒体 DNA， 也就是说它们有自己独立的世系传承，这也就是我们后来说的母系遗传。它们一般是环形，也没有封装在一个核内，这与我们细胞核中的线形染色体不同，而与细菌的环形染色体结构非常相似。诸如此类的证据还有很多，比如线粒体拥有自己的核糖体，用于合成自己需要的关键蛋白质，它们与细菌的核糖体非常相似，而与人类或其他真核生物细胞质中的核糖体差异较大，这导致它们也会被绿霉素类抗生素针对性的抑制。虽然关于先有真核生物还是先有线粒体的争论还远未到结束的时候，但是线粒体原本是独立生物的内共生假说已经被广泛认可，并且人们开始理解生物共生互利互惠在进化中的重要作用。也就是说，大自然不只有冷酷无情的竞争，其实也有很多友谊与合作的内容。从所有已知真核生物保存在线粒体中的 DNA 来看，它们具有一组高度保守的基因序列，明显属于同源。这就类似于操作系统的底层核心，对于系统整体来说过于关键，在版本升级的时候就没有程序员敢动这些代码，所以我们就可以通过底层代码发现它们来自于同一个最初的版本。比如有一种单细胞的真核生物异氧鞭毛虫，它们的线粒体 DNA 被认为相对保存完整，于是大部分真菌所有的动物的线粒体基因都能在其中被找到。所以主流观点普遍认为线粒体具有单一起源，就与真核生物一样，它们在历史上只出现过一次。通过对基因序列以及核糖体 RNA 序列等各种角度的对比，这个大约在17亿年前被我们的祖先内含了的物种原线粒体应该是一种细菌，更具体的就是变形菌门下的阿尔法变形菌。这一种类下最有名的物种大概就是属形斑疹伤寒的病原体利克次体。事实上，目前也认为线粒体在现存生物中与利克次体的亲缘关系最近。当然，人们对线粒体充满了兴趣，并不只是因为它们与我们的祖先那种同生共死的友谊，更多是因为线粒体对动植物，特别是人类太有用了。我们在中学就知道，线粒体通过三羧酸循环和氧化磷酸化制造 ATP， 为机体生化活动提供主要的能源，对有机物的利用效率极高，是糖酵解的20倍左右。这也是双方可以共生互惠的生理基础。说到能源，大家首先联想到的是否是电力或者石油？在线粒体内发生的事情，正是类似于把石油转化为电能的过程。在线粒体内膜上，由食物分解产生的糖类、脂肪和蛋白质，经过三羧酸循环生成辅酶1的还原型 NADH， 将电子传递给复合物1上一系列可以进行脱氢加氢反应的蛋白。电子在这个复合体内各种蛋白间不断传递，每一步势能都在降低，其释放出来的能量被用来把质子，也就是氢离子泵出内膜。这还不算完，复合物1把电子用完后，还会传递给辅酶 Q， 并由其携带到复合物3、复合物4中，逼着电子再走2遍，这也就是电子转移链。但是显然，人类或其他动物的细胞并没有办法直接利用电能驱动，所以关键在于导电过程中泵出的质子。
被泵出的质子聚集在线粒体内膜与外膜之间，形成了内膜两侧的 pH 值差与电势差，这就是把电能又转化为了势能。此时内膜上 ATP 核酶给它们开了一个口子，质子们就在电化学梯度的强迫下冲入膜内，推动 ATP 核酶的转子部分转动，利用这股力量把头部捕捉到的 ADP 和磷结合，生成 ATP， 也就是细胞可以直接利用的能量。你可以把 ATP 核酶简单理解为一种水力发电机，只不过这里驱动发电机的物质不是水，而是质子。这种质子发动机效率极高，其转速高达每分钟8000转，每转一圈都能组装出3个 ATP， 相当于每秒组装400个 ATP。据估算，一个人全身的线粒体内膜如果全部铺开，面积有一个足球场那么大。但是如此令人叹为观止的发动机群组也有一个问题。我们前面说了，其动力的关键环节是电子的传递。正常情况下，电子最终会与氧结合并生成水，但是如此庞大规模的运作之下，总会不时出现一些意外。一些电子可能在传递过程中提前就跑出去，简单说就是漏电了，这就可能形成活性氧，也就是自由基的一种。因为这个额外的未配对电子，氧就变得很不稳定，非常容易与各种大分子结合，使之失去活性，比如导致线粒体中那些缺乏保护、纠错功能较差的环状 DNA 产生错误。这样的意外和错误随着年龄的增长不断累积，最终一个仅仅有外形但失去功能的线粒体就出现了。而线粒体是通过自我分裂来增殖的，这也就意味着细胞内可能会有越来越多的无用线粒体，但是机体的能量代谢能力却在不断下降。其实这就是衰老在细胞层面的一种重要表现。这种对衰老的解释被称为衰老的线粒体自由基理论。人们自然想到如何去中和这些活性氧，减缓衰老的进程。比如我们前面提到的辅酶 Q， 其工作是接受电子和质子被还原成半醌，半醌还可以接受电子和质子被还原成2氢泛醌，所以很自然人们将其看作一种天然的抗氧化剂，经常作为一种膳食补充剂而出现。但是辅酶 Q 本身是一种脂溶性的化合物，实际上很难被肠道所吸收，也很难跨膜运转进入细胞和线粒体。于是人们开发了亲水性的人造类似物，比如艾地苯。简单说，这种化合物就是把辅酶 Q10那根长长的亲脂性尾巴给去掉了，于是它就更容易被肠道吸收，并实现跨膜运转。比较有趣的是，这种高仿辅酶 Q 的化合物是作为一种治疗阿尔茨海默病的药物开发的。其构想原理是用艾地苯分子补充，加强辅酶 Q10的功能，使已经老化的线粒体可以继续发电，进而改善神经细胞功能。可惜神经系统退行性疾病的成因和发病机理都过于复杂，不论是外源性的导入辅酶 Q10，还是人工合成的艾地苯，都不能解决细胞老化病变的进程。这些挫折都无法阻止人类对延长寿命、提高生命质量乃至永生的热情。与线粒体相关的各种生化研究因而获得了大量资本的注入，比如针对辅酶1 NAD 补充的 NAM 烟酰胺、N2 烟酰胺核糖等等。大家可以在我们之前的节目《返老还童药鉴定指南》中看到相关论述。这种由人类的本能渴望与实用性所驱动，并由资本注入研究经费所体现的科研方向，最终会通向哪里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，一起参与讨论。这里是混乱博物馆，如果你对本期内容感兴趣，欢迎素质3连。想要看到更多内容，请在微信、微博、哔哩哔哩、知乎、YouTube 搜索混乱博物馆，关注我们。感谢收看，下期节目再见。